Hello， 欢迎收看《玩具的玩具》，我是 Leo。今天要来玩的玩具是前一阵子在我的脸书上疯狂洗版的香港玩具品牌 Hero Cross 所发行的60公分超巨大玩具总动员的邻家坏小孩，是阿薛菲利普。玩具总动员是一部伟大的电影，它不只是在历史上为电脑动画电影踏出了第一步。更重要的是，《玩具总动员》本身就是一部精彩的电影。玩具的视角、有魅力的角色，都是它非常吸引人的地方。在拍这个影片之前，我想说找几个阿薛的片段来看，结果一个不小心就从片头被吸引住，又把整部片再看了一次。好了，那我们先从盒子开始看起。盒子正面印着制裁者的 logo， 制裁者。盒子正面印着 Sid 经典的骷髅头，然后写到这是 Hero Cross 的 HVS 系列第八个作品。上面开了个缝，我们可以趁机一窥阿薛的眼神。背面则是产品照，包括了配件的展示，有经典的大飞弹，还有合金牙套。说到这边，我觉得大家应该迫不及待了吧？我也是。那我们就来拆盒 ，Go！好的，不愧是60公分的超巨大尺寸，整个分量存在感就是不得了。虽然整体的造型简单，但该有的一个都没少。从帆布鞋、牛仔裤的细节、 T 恤阴影的呈现，而最让人震惊的莫过于合金牙套复合材质的呈现。可动部分非常的阳春，但我想60公分大小这应该不是玩家最在意的地方。表情部分，这边强硬的插入一个题外话。当初会想借由玩具作为第一部电脑动画电影，有某部分的原因是因为当时的动画技术在描绘人类的脸部肌肉细节还不是那么的成熟，但玩具作为主角可以合理化技术层面的问题，加上有一个好故事。不过可以注意到有路径的人类角色并不算多，在花絮里制作团队更是大胆的说，基本上所有的人类角色都是直接拿安迪复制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阿薛其实也是同一个模组出生的。另外就是由于技术的限制，大家不觉得动画里面的阿薛看起来真的是超爆可怕的吗？但不得不说，阿薛是有他的魅力的。从 Medicon 古早发行的 VCD 系列，还有阿薛改造的玩具们，同样是玩具人趋之若鹜收藏的系列。导演和制作团队也给阿薛的创造力给予正面的评价。We all agreed that Sid was the kind of kid who would grow up to be an animator. 甚至还吐槽没有人会像安迪那样玩玩具。I have a hard time about the Sid character. I always go look at.That's how real kids play. The odd one is Andy. No kid plays like that. No kid plays like that. 在一个月黑风高的晚上，米哈洛。说起这款60公分的巨大阿薛，差不多小孩一半的身高。最酷的玩法应该是搭配 Hero Cross 出的合金巴斯光年和无敌，用差不多的比例还原剧中的名场景，也就是巴斯光年大飞弹版本。只要一个13块钱的电火布，你就可以还原电影中的名场景。但是千万不要真的用电火布粘，因为会缠胶，钱好不要怕，我有先上了一层保护膜。巴斯，哇！巴斯，Hero Cross 的胡迪表情十分丰富，靠着可动眼的部分可以还原很多剧中的表情。巴斯光年则靠着合金材质的重量可以摆出许多单脚站立的跃动感，配件也是一大亮点。三影怪可以跟之后阿薛的狗一起互动。Ready, set, go! 总之，把这么有分量的阿薛放在房间，感觉又多了一个朋友呢。
好的，总结，在前一阵子的发售中应该是首发，量应该不是太多，但由于之后还会有跟狗一起发售的版本，应该是不至于绝版啦。如果不急着入手的玩家，可以先缓缓，不用急着买过高的价格。价钱方面，以60公分高的玩具来说，我觉得1000出头港币的售价其实真的不算贵。当然，这方面还是大家自己评估一下。我自己应该也会想要买一组韩狗的版本，到时候如果有成功入手，再在 IG 上跟大家分享。好的，总之你喜欢《玩具总动员》吗？喜欢阿薛吗？今年要出续集了，虽然我觉得第三集已经是一个完美的收尾了啦。当初看第三集的时候，看到 3D 眼镜里面全部都是泪水，大家可以留言讨论一下。订阅玩具人频道，小铃铛开起来，追踪我的 IG， 我是 Leo， 玩具人，我们下周再见，拜拜。等下吃什么？黑鲍鱼，我要吃芒果的棒棒。那你中午会吃那个的？芒果棒棒，芒果吃哦。按一下快点，我想吃芒果。韩国芒果，棒吃。考虑呀。